谢谢。OK， 我分享2件东西，一是我自己，因为我坐在这边，我每次都放在手这边，因为我这边会痛。结果，昨天就没有痛了，而且我的胃也是，我每次坐这边我就一只手这边，一只手在我的胃。So， 到了今天根本都没有痛。OK， 我还有呢，就是我在群里面有在讲，我第一个晚上，第1拜4拜5，我回去我就跟我的孙女，因为她每天早上都会流鼻涕，因为我们是睡 aircon 嘛，她早上起来就冲凉，就要去上学就流鼻涕，所以我就晚上回去，我就帮她弄她头。弄她的鼻子，对，那时候是11点半晚上，但是2点多的时候她就咳嗽，她一直咳，我以为咳我就不管她，后来她咳到她坐起来，她咳出来全部都是那个痰，好多的痰，我就帮她洗了，我就在睡觉。隔天早上起来，她就去同样的去冲凉、换衣服要上学，没有流鼻涕哦。OK， 这是第2天。昨天晚上我就回去，她的妈妈就跟我说，她有一点咳嗽。OK， 我就说 OK， 她就来问我说，阿嬷要睡了没有？我说有喂。我叫你去睡先，我就在看那本书，因为昨天我们我们不是有给了那本见证人那本小本那本书，因为是英语嘛，我就在看老师写的对，所以我就那边看看，他就在那边睡觉，我就觉得奇怪，他睡好像在打呼。又不懂是不是？我就想，我就不管他，就看了书，差不多12点半夜了，我就书放下来，我就帮他弄他的头，然后我弄他的这边，他的喉咙这边 ，OK， 等一下子差不多有10分钟，没有声音了，他就不打呼了，他就睡到今天早上，同样的也是冲凉换衣服。我就看，他也是没有流鼻涕，哇，真的好，谢谢。